在浙江湖州，就有一群残疾人靠湖笔改变了自己的生活。文房四宝以浙江湖州出产的湖笔为首，制作湖笔不仅仅需要心细，还得有多年的经验积累。选料、结头、装套，一支湖笔需要经过15天100多道工序才能制作完成。而在湖州市南浔区，就有这样一个湖笔厂，一半以上的工人都是残疾人。家住在练市镇蔡家桥村的蔡发强，因为多年前的一场车祸导致左半身瘫痪，身体的不便让他无法种地，自己也很难找到合适的工作。就在他准备靠着助残金度日时，本地的一家湖笔制作工厂接纳了他，一个月2000多的收入满足了蔡发强的日常生活开销，更关键的是他学会了一门赖以谋生的手艺。好，这么挑出来放到这里，插这么放到这里。那这个上面呢，也没有融化头啊，没有烧风。蔡发强所在工厂的负责人范玲英也是一位残疾人，他通过十几年的磨砺，掌握了湖笔制作技艺，逐步接掌了父亲的湖笔制作厂。这位身残志坚的女厂长一上任，便在周边村庄招收动手能力强的残疾人进厂工作，并亲自传授制笔工艺。十几年间，范玲英先后帮扶50多名残疾人就业。我跟他们开会也这样说。我说，我们是残疾人，然后我们自己不当自己残疾人，为什么？我们要把好的产品做出来，要超过正常人。他们的自尊心比较强了，因为我也在工作啊。他说，他们好很自豪的。目前，像范玲英这样的残疾人就业帮扶基地，全国共有3508个。